么这个过程是不是我们就是用有限个资源可以做很多事儿，对不对？那么这个过程其实有个概念叫对象词，这就是对象词啊。对象词的概念啊，就是说这个池子里面，哎，我这个池子里面就只能装一个对象。现在你有10个对象要装进来，怎么办呢？我往里面装呀装啊装，然后装就出，装就出，啊，所以它就像一个就像一个池子一样。好，那么这个过程啊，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去再接着往下想啊，再接着往下想，这个用有限个 audio source 播放无限个 clips， 所以说，哎，我们用这样的方式就可以展示很多东西。那所以说我能否用，比如说2个、3个 audio source， 我就能够播放100个、1000个 clips， 这不可以啊？是这样是可以的啊。那么这样我们就达到了节约内存的一个作用。好，那我们就这个第二个，我们 clips 非常多，对不对？好，所以说我们就来架构想象一下。哎，我们想怎么呢？第一个，这是我们的一个 audio 模块啊 ，audio 模块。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 audio manager 吧 ，audio manager。audio manager 里面有2种东西，哎，第一种东西是我们的 audio source。audio source， 好 ，audio source 是有限个的，比如说我们就有3个audio source，3个 audio source。好，那么这是一类东西啊。audio source 往下拖一点。好，我们叫 source manager。好。这样的一个结构啊，比如说这个东西啊，我为什么写了一个 source manager 啊 source manager？ 等一下我来给大家解释啊。好，那么第二种，这个 audio 这个需要有很多个 clips， 哎，我的 clips 非常多呀 ，clips， 比如说1啊，我们到最后 clips 2啊，到后面有100个。等等啊，用100个，好，等等啊，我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就是有无限个，这中间空档就表示无限个。好，看到这个过程啊，哎，我们的 audio manager 里面，哎，有2种东西，一个是 audio source， 因为它非常占用空间，所以说我就要用有限个东西去播放无限个 audio clips， 播放无限 clips。好，那么我们按照这个过程，我们就有两个东西了。那么这个东西，我们说什么东西多了，是不是都不好管理，对不对？不好管理，应该有个管理器。有个管理器，什么意思呢？就是什么东西多了就要有个管理器。比如说，咱们班级是不是同学比较多呀？不好管理。比如说我下达一个通知，不好管理，怎么办呢？是不是选一个班长？班长发现人也太多了，怎么办？选组长，对不对？哎，班长，对啊，班长通知小组长，小组长再通知每个成员，那是不是这样一分摊下来，活儿就简单了，对不对？记住了，这就是你们的编程的以后要用到的思想啊，要用到思想，基本上都是这个套路，就是什么同类型的东西多了，应该就有一个管理器。同类型的东西多了。好了，那我这个 audio clips 是有很多 clips 啊，我也不好管理，对不对？啊，你这个 audio manager 都让这个 audio manager 去管理这个 clips， 显得可以，是不是显得很困难啊？对不对？好，所以说我会怎么呢？我再用一个再抽象一个 clips manager。clips manager 啊，这个 clips 就管理了这一堆 clips 然后这个你看，那么我们就可以这样去管理，看变什么了？
这个 Audio Source Audio Manager 管理了只负责管理什么？一个 Audio Source， 哎，从这个地方管理的 Clips Manager。好 ，Clips Manager 又管理了这么100个 Clips，Source Manager 又管理了这3个，甚至更多啊，啊，我们叫有限个，随便你定义多少个，那假如话我们就定义3个啊。好，那你想想，这个地方 Manager 管理了这么多，那么我们需要什么？我们要播放的时候，我从这个 Audio Source 里面拿一个空闲的 Audio Source， 从这个 Clips Manager 拿一个 Clips 来，两个一结合，是不是就是我可以播放的东西了？因为我们刚才说了需要什么东西啊？这个地方我们刚才说了，需要有一个 Audio Clips， 还有需要一个 Audio Source， 需要一个 Clips， 两个一结合就可以播放出一个声音出来。好，那么我们能否就这样？哎，我就从这个 Audio Source 里面拿一个空闲的。那假如啊，哎，这个 Audio Source 是一个正在播放的音效，我们能不能拿出来？是不能的，因为它正在播放一个东西，对不对？我们要找一个空闲的，对吧？这个空闲就跟你这个这个有2台机器一样。哎，我发现我这个机器我用来打游戏，这个机器我用来学习。我发现这个正在打游戏，我挂在那儿，是不是它任务已经很繁重了？我再去这儿编程 U3D， 那不更卡，对不对？所以说，哎，同样2台个东西，我们就需要从里面取一个空闲人出来。哎，让你去干嘛？哎，比如说我让你去播放一个背景音乐，好，你正在忙着，好，我再找一个，从这里面再找个闲的人，你去播放一个8层点击事件。好，我发现你们俩都在忙着，我再有一个请求，再有个音效请求，再从里面拿一个空闲出来，你去播放其他一个音效，是不是这样可以啊？对不对？从这里面拿一个空闲的 Audio Source 出来，从这里面拿一个我想要播放的 Clip 出来，两个结合 ，OK。就实现了我的这个一个 Audio Manager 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这就是我想要的一个过程啊，过程。我是这样做的好处，你看，第一步，我们用有限个 Audio Source 是不是达到了节约内存的一个达到节约内存的一个目的啊？是不是有限个 Audio Source 啊？你这个地方 Audio Clips 是无限个啊，这一个过程，哎，这个过程，哎，我就从里面拿一个东西就出来就行了。好。那么总体的架构来看一看，我们想想这个过程有点像什么东西啊？这个过程是用什么模式啊？是不是建造者模式啊？对不对？建造者模式啊，建造者模式就说，哎，这个 Audio Manager 管理了这2个，啊，这2个又管理了这么一堆东西，啊，一层层往上建的，那总共是不是3层，对不对？3层，那么从总的架构来说，它就是一个建造者模式。所以说你们在编程的时候，每一个模块的时候，总体上来说就是建造者模式。好，那我们从这2层级来看，它是什么一个？这2层啊，这2层来看，它是一个什么模式啊？是什么模式啊？这个是 Clips Manager， 我把2个从这个里面拿一个 Audio Source 出来，从这里面拿一个 Clips 出来，两个一结合就能播放一个东西出来。门面模式对不对？不同的东西聚合在一起形成一个功能，对不对？OK， 好，那么我们从这个 Audio Manager 身上呢，我们知道它是一个什么模式啊？它是管理者，对吧？它应该就是一个单例模式，对吧？所以说你看到一个模块的组成是由不同的模式组成的，你要看相对的谁来说啊？但是总体来说，从任何一个模块基本上都是建造者模式啊。你们猜到的模式不一样。好，那我们就来开始来抽象代码啊，抽象代码，哎，我们就来想象一下嘛，啊，这个 Audio Source 拥有，那我们就来想象，我跟刚才想的一样，我们就来，哎，它有什么特性？我们抽象过程，对，抽象过程，哎，我们就开始来发挥你的想象，对吧？思想有多远，是吧？你就能走多远啊！好，那我们想想 Audio Source 这个地方，哎，我们这个地方是可以从里面取一个空闲的东西出来，对不对？那说明说我们这个地方
应该是什么啊？能够第一步能够从这个 audio source audio source 堆里面，或者说 audio sources 就是多个 audio source 里面加了个 s 加了个 s 就表示有多个能够从 audio sources 里面拿出一个空闲的audio 出来 audio source， 这是第一个目标能够空闲的。第二个，那么这里面比如说我这个地方拿出来多了以后，我是不是还要知道知道谁不空闲谁空闲，对不对？那如果这个地方如果有多个，比如说我这个地方空子有3个空闲的，那么如果多了的话，我是不是还能够释放，对不对？释放多余的 audio source， 我就控制总体量来讲，我就只控制3个，释放多余的 audio source。第三个，这个地方是不是能够播放，是吧？播放一个音效这是它的行为习惯。第4个是不是还能够停止对不对？停止播放。是不是停止播放？所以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这 audio source 应该有的一个特性，对不对？就说这一堆里面，我从这 source management 应该有这么一堆功能抽象出来这些东西，因为它管理了这么一堆东西嘛，那我就想象它抽象出来，它能够从这里面拿一个空闲的 audio source 出来能够释放多余的 audio source。好，因为是对象词，那么所以说我们要播放一个音效，停止一个音效。好，那我们再看到这一堆里面，我们再对它进行抽象，好，所以说我们就接着往下写吧。就是 Clips 抽象，我们要抽象。好，我们抽象 Clips， 看不是？好，想想我们 Clips 是不是有多余的有很多个，对不对？那我是不是能够一般的我们播放是不是根据名字能查找到对应的东西，对不对？你这么多我怎么找对不对？所以说第一步要根据名字能找出对应的 Clips， 对不对？我是要有这么个功能，你东西太多了嘛，那我怎么知道要播放哪个了？我就比如说我要播放 Clips 1，那我就根据名字能够找出来找出来。好了，2个一结合，我就把找出来的Clips 付给这个 audio Clips， 找出来空闲的 Clips， 两个结合是不是就能播放出来 ？OK 好，第2步其实我们的这个一般的这个 Clips 都是通过配置文件去加载的，通过配置文件读取名字第3步能够加载到内存这个就是我们抽象的过程，因为这些 Clips 是需要加载到内存里面的，对吧？需要加载到内存里面所以说第2个这些名字我们这一步我们不了解，是吧？通过配置文件读取名字。好，我们稍后来给大家解释好，那么我们下课先休息一下。